联准会主席鲍尔他用温和的升息一码揭开了升息的序幕，暗示接下来每一次联准会开会都会升息，今年总共会升七次，而五月就会开始正式启动缩表。现在来加速紧缩的目的是要避免资产泡沫以及通膨失控，甚至可能会发生的停滞性通膨。而这种缓慢并且持续的升息方式跟前主席格林斯潘的审慎斟酌策略非常的相似。投资人认为说呢，现在的升息计划和市场预期的差不多，那么紧缩力道也算是相对温和，所以暂时是松了一口气。在美股领涨之下，全球股市今天是强劲的反弹，那么美元则是因为利多出尽而走软。而在联准会升息的环境之下，到底投资应该来如何布局？听听分析师的说法。The market doesn't like uncertainty, so we needed to make sure exactly what the Fed was going to do and be very, very clear on how the Fed was thinking. And I think that Jay Powell did an incredible job. But when you look out 12, 24, 36 plus months, you have to take advantage of relative underperformance and just absolute underperformance. You know, we're 10% off the all-time record high.History tells you the banks, the overweight banks trade typically works through the first four or five rate hikes. 联准会公布决策之前，市场本来就预期今年将会升息七次，所以决策符合预期，少错了不确定性。专家表示，美股一月创新高之后已经大幅的拉回，认为现在正是长线投资人布局的好时机。同时点名了银行股，因为在利率上升的环境之下，金融银行股的表现通常不俗，是可以在这回加码投资的标的。好，我们就带你来看看了。联准会上一波的升息循环是从2015年底一直持续到2018年底，当时一共升息了九次。联邦的基金利率上限一路升到了 2.5%。 2019联准会因应美中贸易战的因素启动预防性的降息，到了2020年3月份全球疫情大爆发，联准会两度紧急降息，等于是把利率砍回趋近零的水准，一直到现在才又重启升息。而接下来利率会怎么走，我们来看看联准会预测。虽然今年和明年的利率水准都已经大幅提高了，但这只是趋近市场先前的预期而已。联准会的升息行动恐怕还是落后通膨曲线，可能有慢半拍的疑虑。我们就看到了去年12月时候，联准会理事他们预测今年和明年的利率中位数分别是落在 0.875% 和 1.625%， 也就是预期这两年会各升息三次，那么一次的幅度是一码，然后2024年还会再升息两次。可是呢，从最新发布的预测看起来了，今年的利率落点上升到了 1.875%， 明年则是 2.625%， 这个幅度写下了2008年3月以来的最高水准，而且都比上一回的预测明显高出了一个百分点。这代表什么意思呢？就代表说呢，这次利会在里头今年预计将会升息七次，而明年还会再升息三次，一直到了2024年才会稍微停下来休息。